欢迎来到兔子慧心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训练兔子转圈圈的过程。训练时一般都要用零食作为诱导，这样慧心才有动力去完成任务。我们用的是慧心最喜欢吃的苹果干。找一个合适的地方，我们是在兔子的围栏里，手上拿着零食，然后用手指旋转，让慧心的嘴和身体跟着手指一起转动，一直到最后完成一个圆圈的动作。如果他完成了这个任务，就给他奖励苹果干，如果没有完成或者是中途停止不到位的，就不能给。训练时手势转动速度适中，不太快也不太慢，要慧心能跟得上，这样转了几圈之后他就记住了，只要他转过来就能领到他最喜欢吃的零食，所以他很配合做这样的动作。训练时选择的场所也很关键，场所里不能有太多的东西，否则兔子慧心就昏心，不能集中注意力。你看这一次的训练就很困难，弄两下他又跑到别的地方去了，就是因为有很多吸引他的东西。兔子的注意力维持不了多长时间，我们训练的时间都很短，一般也就维持在2到3分钟，这样的话效果会比较好。这个动作就是把零食放在手心上，然后让慧心用前面两个爪子直接趴在手心上，相当于是站立了起来吃零食。这个动作是用食指和拇指围成一个小圈，然后让兔子慧心把自己的嘴从这个小圈里面钻进去，吃到手掌心里面的零食。我们训练时一次只训练一个动作，这样慧心才能记住和掌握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